电视。完了，这掉了。一点没有啊！真是一点没有。一点信号没有啊！你再往前走，瞅一瞅。你再往前看看有没有那啥挂的。那我得瞅啊，不像，挂上吧。这条线应该是刮着了，但我没瞅着哪个地方有坏的地方。那边瞅没事啊？没事。那可能是这啥的？啊？可能是这啥的？这线就瞅着搁这，以前走不可能这么走。咋盘这么多劲儿呢？怎么要的？这是有后铺线，这是给我这脚里头了。
这边瞅着没刮着啊。最底下这根啊，再上杆瞅一眼吧，当然不行我就没招了。我说再上杆上瞅一眼吧，再要不就没招了。你那啥，你进屋给我打下红光，红光一直打着，我到那啥瞅一眼。不行的话，今天就不干了，明天再说吧。下雨。你打着吧？打着呢。打电视还是宽带啊？我就看这个点，加油！打电视。打电视是吧？你等会儿啊。没有啊，没有。你红光打着，你给我查，你给我顺着他屋里那条线捋一下子，看有没有漏光的地方，尤其是暖气后边那地方，那地方我没太仔细瞅。红光打着，看有没有漏光的地方。屋里没有啊？那你告诉他一声得了，你告诉今天下雨，我说那啥，那个明天不行就换线吧。我再瞅一下这俩上面的样子。啊，那卡的，那怎么有折呢？这啊。没漏，他就是给打了卷儿。这家这卷儿，怎么整呢？你给我拿轱辘绑线，完我把这啥绑一下。这就跟前两天碰到那个是一样的。前面那个一打开就好了，不知道这个能行不？多少？19、11，那行，你叫他试一下吧。啊，我撤梯子了啊。怎么样？它这宽带还不好使，路由器猫都重启了。好使啊。你现在用不了吗？啊？现在用不了吗？用不了。哎，好使啊！刚才我看里头好使啊。嗯，没事。那刚才我得看里边连上了。这阵来了。来了。这阵来了。那刚才车速咋没有呢？还是有对比啊，好使啊。俺家这个老长时间都不好使了，这个。你这刚才是外边线打折了。老长时间了，从打头年到现在。那你没找呢？然后就放假了嘛。啊，没人呗。没有人了，完一直到现在都不好使。它那个就是你旁边那个上边那线全给卷不到一块了。那它是整数卷的，还故意卷的？应该是整数，谁没事也不能卷这玩意儿。它就是给卷上之后，这边就是信号它就不足了，几乎就是没有了。有时候还有点儿，有时候就一丁点都没有，就这两天一点儿没有。我这测速怎么测不出来呢？你那啥，你测光多少？来，你把功率计给我拿来，我这怎么那啥了闪了呢？
20信号没事啊。这个盯着了。哎，又闪了。不是埋汰了，就是里边就是光毛出问题了，一坨儿。那我们需要看这个段落，我们先学习一下动作吧，然后我们再说。好，那我先尝试一下动作。1、2、3。你这个就是费用什么时候到期？刚交完多长时间了？几月份交的？今年交的吗？12月份那应该是提100兆了。你要是如果说提100兆的话，你这个路由器速度达不到100，这个只能最多也就是60、70个。现在又好使了。那就是提速了，但你这路由器达不到那个100兆那速度。买大的呗。买一个好点的1000兆的。你现在看见没？你现在我给你测是也就是50多个，但正常来说，你要是说12月份交的费的话，应该提到100了，提到100换个路由器能达到110到120，能用了是吧？完事这个你因为说啥呢？路由器你要换的话，最好换那种好一点的 WiFi 6那种，因为说你家连的人比较多。你要是就是路由器要差一点吧，连的人多，那可能速度都慢。你要想好，就是买一个好一点的，那种估计少说也得200-300块钱的那种 WiFi 6，它能就是说对这些能好一些。现在看是没问题了，但如果说下回再上不去网的时候，你看这个上的灯啊，一个是不能出现红灯，出现红灯是指定不行的。另外一个这个呢，就是这不这个灯闪吗？如果说别的这俩灯也闪了，这俩灯其中有一个灯闪的话，你也找我啊。哎，别的现在是看不出来啥问题。行，完这个先这样，完事儿有啥问题完事儿不行你再打电话。这个不用换了。现在不用换了，现在我看挺住老半天了，没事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在干活的时候呢，正好赶上下雨。刚开始去的时候呢，雨不大，我合计能修就给它修了呗。这哪能想呢？这找了老半天没找着地方，完事儿这雨呢还越下越大。这当我准备放弃，第二天给它重新换光纤的时候呢，在最后一个点居然看到这个毛病了。那光纤呢，折的跟那个麻花似的了。刚开始那地方我也瞅了，只是当时没注意，我也没想到那个地方那会出现这种毛病啊！我就合计哪地方让车刮了呢？还有一个就是它那台路由器速度不够，稳定性呢也不是太好，所以我让他换一台1000兆版的路由器。再一个就是它这个是一个小饭店，这放考的时候人也挺多的，这挺多台设备都连他家这个 WiFi， 所以呢，我建议换一个更好一点的 WiFi 6。WiFi 6对多设备同时上网呢，它支持要更好一些。你们说我说的对不对呢？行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